原标题《甄嬛传》，雍正每次来，宜修为何都不侍寝，这才是宜修黑化的原因。《甄嬛传》，雍正每次来，宜修为何都不侍寝，这才是宜修黑化的原因。想必大家对《甄嬛传》是比较熟悉的吧？里面的皇后算是十分突出的反派角色了。开始的宜修皇后笑里藏刀，因为华妃在后宫嚣张跋扈，而身后又有年羹尧的强势辅助，她也是无可奈何。但是甄嬛的出现马上就改变了这个局面。我们可以看到，甄嬛因为拥有一张酷似纯元的外貌，很快就得到了皇帝的注意。不过多长的时候，她的宠爱程度就超越了华妃。现在宜修皇后只需要在背后动动嘴皮子，就能够将华妃打入深渊。后来华妃成为宫斗的失败者，皇帝也算是失去了最后一个爱他的人了。我们从剧中不难看出，其实宜修皇后也是很爱皇帝的，但是她的爱多是参中了仇恨。不说别的，光从宜修对待皇帝的态度中就能够体现出来。因为宫中的体面，皇帝需要在固定的时间去往皇后的宫中留宿，以表明帝后和睦。每当这个时候，宜修皇后都会将自己打扮得最为动人，她穿戴上皇帝喜爱的外物，准备皇帝最喜欢的吃食，等待着他的到来。原本一切都是顺其自然，最起码表面上看帝后之间是相敬如宾的，可是到了侍寝的时候，皇后却呈现出了截然相反的态度。她并不十分刻意的去承欢，跟皇帝颇有隔阂的睡觉，显得十分冷清。那么宜修这般对待皇帝，难道她是不爱丈夫吗？并非如此，宜修皇后在后宫中一直都是笑里藏刀的那种坏，即使面对甄嬛等人也是不吝啬于微笑对待。她利用很多的嫔妃用来针对甄嬛，说到头还是不想让他们分去皇帝的爱。宜修皇后内心深处也是十分爱皇帝的，至于跟皇帝这样的相处模式，在这中间是存在着很多的原因，而其中一点就是她作为皇后的体面。我们知道宜修皇后的出身并不高，不过是一个庶出的身份罢了。也正是因为这个原因，宜修想要拼命掩盖住这个事实，她需要挑起作为皇后的担当。皇后的雍容大方也是她需要做到的。在这样的环境下，宜修皇后就不能跟普通嫔妃一样任性，尤其是在侍寝的时候，如果她还做出这样的行动，她在皇帝心中的形象还能保持如曾经那般好吗？当然，这些都是表面上面的原因，其实帝后之间早已产生隔阂，而这个隔阂就是皇帝心心念念的纯元皇后。对于纯元，宜修是满满的恨意。这个跟自己同父异母的姐姐，就因为是嫡出的身份，抢走了她所有的一切，而这些都是要追溯到当年九子夺嫡的时候了。话说康熙帝晚年的时候，其膝下的阿哥们都想要一争皇位，其中四阿哥胤禛和八阿哥就是比较典型的两个派别。宜修身为乌拉那拉氏家族出身的女子，她就被当作打探军情的工具一样，被送入了四阿哥的府上。宜修曾经有过一段幸福的生活，她跟丈夫惺惺相惜，倒是叫她忘却了自己的庶出身份。可是这样的情况没有保持多久，乌拉那拉氏家族就盯上了四阿哥，他们看出了其有帝王之相，便决定将嫡出女儿纯元嫁给四阿哥做嫡福晋。一切都是那么荒谬，四阿哥竟然是无可自拔的爱上了纯元，他们在一起的幸福时光有如刀刃一样狠狠地插在了宜修的心里。这个时候，宜修感受到了庶出的悲哀，他逐渐对两人恨之入骨，最后还杀害了纯元母子。宜修也不好过，毕竟这个是他的亲姐姐，还有他深爱的丈夫，如今闹成了这样的局面，他跟四阿哥是再也回不到曾经的时光。
好在宜修是得到了皇后的位置，这个在四阿哥当上皇帝之后的皇位。可饶是如此，庶出的身份万宜修心中一直离不去，而面对后宫中新进了那么多嫔妃，宜修是越发地心狠，这些不入流的嫔妃不像自己那样跟皇帝有过同甘共苦，他们没有资格得到幸福。宜修皇后是越发地黑化，从最开始的纯元，她就注定了跟皇帝分道扬镳的结局。而后来又出现了甄嬛，皇帝对她的宠溺并不下于后宫任何一个嫔妃。在这样的情况下，宜修皇后的黑化程度愈发深厚。所谓强中自有强中手，甄嬛一下将她逼入了绝境。不仅如此，方面纯元皇后的事情真相被撕裂开来，皇帝对她是再没有留恋了。所以这么来看，宜修皇后也不失为一个可怜的女人了。图片来源于网络，如有侵权联系删除，返回搜狐查看更多责任编辑。